赤鹿恋七木，高阳归首无路，大雁成双飞向南，乌鸦能放步。老马曾仕途，各自唱几书，有老有为人耕田，一卷终于著。阳光下的空气本来很自由，土道下的呼吸是那么短促，所有跳动的脉搏都是这世界的精彩，尊重所有生命就是对自己的爱护，保护所有的生命就是给自己幸福的礼物。快点跑呀，快点跑呀。多喝点，这两天呢你可是累坏喽，老伙计。我说马师傅，这才中午就让马歇了啊？是啊，都跑了一早上了这才歇脚。牛师傅，我看呐，你的马也该歇歇了。马师傅，你这样这马都让你给逛坏了，这畜生啊今儿才给我跑了两趟他想歇，哼，这门都没有。再说了，我们养马拉货是为了啥？还不是为了赚钱。话是这么说没错，可马跟人一样也会累，也要人疼不是？去，你接着疼你的马吧，我疼我的钱去喽。驾驾驾。马师傅，你这是在干嘛呀？拨斗，帮忙推一推。你傻呀，多抽两鞭子他不就上去了啊？你光知道抽，你也不看看你的马都累成啥样，真心狠呢。有啥累的，这些牲口可鬼了，你要不狠他就偷懒。哎呀，懒得跟你说了。还真没看出来啊，我上个月拉的货居然还没有你老马的多。没啥没啥，
这样多亏了我们家那匹马。别得意，这个月我一定要赢你，走着瞧。呀，这有什么好争的？哎，他家的马又要受苦了。呀呀呀呀呀！马师傅得加把劲啊，今天我已经比你多跑两趟了。驾驾驾！快点快点，又闪通了。驾驾，小心老子扒了你的皮。驾，快点！驾驾驾！哎呦！啊！哎，你这畜生！哎，打死你！我这个月都白拉了！住手！嗯。打打，你就知道打，马都被你累成这样了，你还在打他？嗯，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，也不想想你的那些钱是谁卖命赚来的？是马呀，马儿每天就吃那么一点草粮，还没日没夜的为我们拉货赚钱，但是你只想着自己，从不好好对他，能不翻车吗？哎，牛师傅，自己好好想想吧。